方面，其实我觉得就是你上课一定要认真听，不要上课在玩。就是上课不认真，其实你在放学之后复习就根本做不好。就是上课一定要认真听。补习班教的会比较延伸，就是会教的比较深入，学校教的是一般课本上有的才会教，然后没有的可能就是没有在教。所以就是在补习班的好处就是我可以学的更深更广，有些可能比如一题要解很久的题目，可能就是用一些速解法，一下子就比别人快几倍解出来了。嗯。